在梦里反复告别后，终于承认了爷爷已经走了这件事。到了该说再见的时候了。不要再见啊，余华堂讲的是叶子失去了她的爷爷，然后叶子的奶奶也失去了她的丈夫，然后祖孙两个人生活在爷爷还存在过的一个房子里。爷爷变成了光，变成了风，变成了影子。讨论的用一种什么样的态度和眼光来看待死亡，然后看待那些已经不得不逝去的东西吧。2017年我自己的爷爷去世了，就是想要通过拍摄一个作品来讨论这个问题。我的答案就是拒绝接受。就是我在余华堂里创造了一个想象的乐园，所有我们记忆中的人都可以在那个空间里永远的在一起。晚上就可以去做妖怪，打打牌，聊聊天，唱唱卡拉 OK， 就跟我们平时一样。爷爷变成了戴着头套的狼人，他变成了某种可以自在转化的宇宙生命吧。因为我是隔代养大的，我爷爷每天都会去学校，就是接送我上学。我这个大胖子就是坐在他的自行车后座上，巨大的上坡，一直骑到他实在是骑不上去的那个位置，才会放我下来走。每天都会压断那个自行车的几根钢筋。放学回家第一件事就是吃一整条鱼，包着奶奶就是剁的那种猪肉馅儿。对奶奶的印象就是她好像是住在厨房里的人。其中一位女主角是奶奶，就是我本人的奶奶，是我妈妈的妈妈。2019年的时候，奶奶身体已经非常糟糕了，我们都很担心她能不能活到2020年。觉得如果今年没有拍这部电影，然后到了明年奶奶不在了，就会后悔死了。所以妈妈做出了一个重大的决定，把家里的房子卖掉，本身是留给我的嫁妆，给她的女儿拍一部电影，然后这部电影的主角是她自己的妈妈。另外一位女主角是叶子，我们大概是6、7岁的时候认识，其实是一个互联网公司的产品经理，辞职来演了。除了主演我的作品以外，没有演过其他的电影了。连我都认不得了。第我认不得他写的了，第这些字我认不得了呀。爷爷去世之后，我就观察到家里从早到晚非常微妙的光线变化，奇怪的影子打在墙上，然后会有光斑在我脚边环绕。我把那些都当做了化作万物的爷爷。这个光就是折磨死我们的摄影指导邓旭老师了。我要求他在物理空间必须得实现稍纵即逝的光线。在家拍摄简直就是大抄家吧。我们经常晚上会把第二天的景都先制好，然后第二天来到现场，那个景完全消失了，就是所有东西都被奶奶物归原位。他就一直觉得我们的那个现场道具在偷他的东西。奶奶现在就长期住在医院里。我私心以为奶奶在拍完《余华堂》之后又能活到现在，就是因为她想要看到这部电影的愿望非常强烈，以至于她能用一口气撑到上映的那一天。在合肥给她办一场首映，一个真正的电影女主角，然后可以在影院里看她的第一部作品。其实余华堂讨论的还是一个蛮沉重的话题，所以我也希望用一些可能会更温暖或者更轻快的歌舞的场面，可以安慰到这个剧中的人物，安慰到我自己，然后也能安慰到更多的观众吧。太阳
我们不会忘了已经离开我们的亲人。你生命当中的这些痛苦，就像一块砖头，就是你把这块砖头放到了自己的口袋里，就是这个重量永远都是在的，只不过是你时间越久，你慢慢就越能习惯这块砖头的重量。希望一切都停在童年时光，人们为何总要长大和思想？